这个陆工农毫无关系。05年华尔街，你手上从1亿变成100万的时候，我也说过这样的话。现在和当时的情况一模一样，我是不希望你从100万再变成负资产。我们心里都很清楚，摩根大通是不会把钱投给一个毫无理智的穷光蛋的。我告诉你，现在情况不一样。我明天去美国。 1亿的美金，我肯定会拿回来的，你信不信？不信。我1周之后回来，等着瞧吧。The Wonder Girls， 老弟啊，昨天是怎么回事啊？你心情不好，就容易喝醉。你呀，是个人物，早就被我猜中了。果然是路远航的人。哎，现在是谁的人，都不重要了。啊，是是是是，重要的是啊，你心里难过啊，沉默。 跟你分手了，陆耕龙呢？又是你的姐妹，陆远航又是个暴脾气，容不下你。张总，你总结别人的伤心事儿，真是有一套。不不不，那是因为我关注你，欣赏你。其实啊，我跟天宁和你都一样，啊，都受着夹板气。不。 你们受夹板气，那是被逼无奈的。我替远航做卧底，心甘情愿的。我和远航那是在华尔街单枪匹马闯出来，我回建北纯粹就是满足他的一个心愿。哦，是是是是是，哎，难怪陆远航能发家，哎，那都全靠你了。都过去了，跟农那儿容不下我了。远航那儿呢，我想你也清楚，从他让你们装疯卖傻开始。 已经走火入魔了。是啊，你现在应该理解，我们有多难了吧？一个是疯子乱打，一个是忍着不还手。我和天林家在中间，又不能装疯乱打，又不能忍着不还手，太难了。我们啊，那是同病相怜。哎，领导，其实，在我的内心里啊，我早就把你当老朋友了。 谢谢。难道你就准备一直都那么下去吗？其实啊，我也在想办法。
只要有足够的资金，哎，我加权地产马上就可以动起来。有什么项目？当然有了，特别好的项目，奔腾大厦，正好掐着陆远航的咽喉，绝对的黄金地带。奔腾大厦我知道，董事长车祸昏迷的时候，薛英老师不就想拿奔腾大厦开刀吗？现在陆远航也一门心思想拿下奔腾大厦。是是是，薛云老师啊是这个思路，陆远航也是，不过他们拿不到，只有我能拿到，只是缺资金。对，聪明聪明。李老弟啊，我知道你是海归，陆子爷，你有什么办法？你有美国签证吗？有啊，当然有了。啊，我一两个月啊，就到美国那边去一趟。哎，华尔街，我也经常去的。知道蒙哥马利风险基金吗？知道，当然知道。哎，我曾经到他们公司大堂去坐过。哎，你听听人家那儿啊，这空气中都带着那个钱在流动的哗哗哗的声响。可惜啊。只能听声，没有机会和他们。我可以给你创造机会，跟他们去接触一下。只要奔腾大厦的项目合适，保证你能拿到钱。真的？真的。啊，哎，对了，那我得做点什么准备啊？你的加权地产经得起推敲吗？当然经得起了。那你马上把所有的资料都准备好，去一趟华尔街。找一个叫 Eddie 的美国人，他是八大在那儿的代表，他会把你的一切事情都搞定。八大集团的，他是我最铁的同学，远航那儿你都不用考虑。这事儿要成，我一定好好感谢你。怎么样？一个亿。哎呦，你抬举我了。行了行了，我明白。只要咱们精诚合作，以后机会多的是。我可是看中人才的啊，保证你不会受夹板气。不过这件事儿，你可一定要替我保密啊。没问题，谁会把这种商业秘密告诉别人？哎，三哥，我也得吃饭。陆根东那儿我待不下去了，远航那儿的情况我想你也不是不清楚，我这个个性也不是那种会说谎拍马屁一味顺从的人，所以我也需要寻找到新的合作伙伴。林老弟，你放心，我这儿啊随时给你留着最好的位置，我可是早就看好你。好，那我就先预祝你美国之行成功，咱们再说下一步。行啊，那我就准备资料，马上去美国。This is a terrific proposal. I'll set up a foundation company. You make sure that Mr. Jung stays away from Mr. Liu so he doesn't get in any trouble. And...We'll have the funds transferred. 这个项目非常好，我们现成立一个基金公司，为了避免麻烦，他建议郑先生躲开卢彦航的视线，另选一个地方注册公司。我们把资金打进去行吗？没问题。林桥有一个朋友叫杨一凡，在北京，他运作了一个博文基金，我们可以借来用用。No problem, Mr. Lin Qiao has a friend, Yang Lifan in Beijing, who is running a company named Bowen, and we can do it under this company's name. Excellent. You talk with the Bowen company. I'll get things set up so that right after the contract signing, we can have the funds transferred and they'll be in your account by the time you arrive in China.
行，你等一会儿和博文方面谈妥完善，我们把合约签订好之后，马上就可以把钱打过去。你回到中国的时候，钱已经就到你账上了。真的？哟，那太好了。对不起 ，excuse me。Wait, hello. Yes. Mr. Liu, have you arrived in L.A. yet? I just said it. I was told that everybody. Yes, everyone's in agreement. We'll meet in conference room 3 at the Hilton in 3 days. 3 days? Can we get there sooner? No, they're all busy. Considering as long as you've been away from Wall Street, we're really pushing our luck with these guys. You know, there's a lot of opportunities for them to make money.Those guys care about nothing but money. Eddie, you can wait for me at hotel. I'll treat you Chinese food for dinner time. Told to expect several investors today, and no one showed up. Eddie, book a ticket to New York for tonight. Those Californians are playing games. It's too absurd.I can't stand wasting time here. By the way, book Huadao Hotel. I will have a dinner with Murray and Steven from Risk Fund. I'm going to talk to BOA Group tomorrow afternoon. Owing to our friendship, they will do me a favor. What's wrong? Is there any problem? No problem.Have lunch. Hey, Andy, everything okay? Look.The McAllen Group is going through a hard time during this financial crisis. They're really not looking for any investment at this time. Called our friends at the BOA Group. They haven't gotten back to us yet. Look, these financial options are really not working out for us. We're going to have to find some alternate financing. Wall Street refused me. What can I do? I will never borrow money from JPA. Mr. Chairman,If you really need that much money right away, I've got another option for you to consider. Which way? But you've got to be mentally prepared for it. What do you mean? There's a venture capitalist in Beijing named Yang Yifang. Wall Street's just given him $200 million. Bong Feng? Can you get in touch with them? Yes, I've already hooked them up. McCullen's already given Bowen the funds they need.They can lend money to Young, but why can't to me? Mr. Young can float you the $300 million, but it's going to be at a higher interest rate. And he's going to want you to put up for collateral your Big 8 group and your exhibition center. How much? 16.9%. It's a robbery. Lou, you can give up this deal, but then you'll lose the Pentium building. You'll have nothing. No way. I will never give up.And all we've got is Mr. Young's option. You know, the Chinese saying, 一个愿打一个愿挨 No one can stop you from playing this destructive game. Chimayo.我怎么就不明白，你那注册资金一个亿，从哪儿弄来的？
哎呀，啥时候天上也能掉一个亿给我的天灵药业啊？真行你！喂，啊，杨总啊，啊，啊，等等啊，什么？啊，一凡，你说吧。啊，张总啊，咱们估计的不错，陆远航美国融资完全失败了，他断了来路了。刚才他给我打了个岳阳电话，想到伯恩来借钱了。太好了，哎，他到了北京以后，你千万别完全满足了他啊。这什么意思啊？就说他要3亿，你就给他2亿；他要4亿，你就给他3亿。千万别让他吃饱了啊！只有让他吃不饱、跑不动，他才可能把以前吞下去的东西全部吐出来。明白了，张总，你放心吧。一切都按计划进行啊！好的。你说老四啊，这陆远恒啊，在美国那就是说，陆远航快走到头了。对呀。张家权，太会挑时候了。陆远航前脚刚走，他后脚就把自己的大旗给拉出来了。这才是条大鲨鱼呢。以前沉在海里，谁都看不出来，这一张口就是血盆大口。可据我所知，他已经把欠陆远航的钱给还了。那是还他钱吗？那简直就是火上浇油。你刚才说，如果陆远航在美国融到资，事情还好办，这什么意思啊？他融到资有了钱，或许可以理性处理问题，他就有能力收购金牛吧。陆根农一定会把金牛吧让给他，这样他的资本结构是不会受损的。如果融不到呢？人没有钱又很急，那他就会不择手段。他可以去找银行。现在银根收紧，银行是不会给他借一分钱的。陆根农什么态度？你说一个人要是像疯了一样死缠着你，而且非得跟你打个输赢，你会怎么办？先出手制服他。那就还得斗下去。斗下去的结果是什么？只有200局伤，2只老虎都伤了，这山里边谁就是大王了呢？一只饿狼。张家权？你是说张家权？我也是现在才看出点眉目来的。马天林只是个马前卒，他张家权才是个高手。墙倒还得众人推啊，你要不推啊，他一时半会儿倒不下去。你尽快去找陆远航，啊，给他开个价，把你的天灵药也拿回来，他一定会给你的。当时他拿走的时候费了不少劲，那么轻易就能还给我，再说我还欠他1000万呢。可现在情况不同了，他被他自己布的局困住了，哎，他要解开这个局啊，他必须得把他的存货拿出来。你去找他，开个价。肯定会给你的，三哥。那天灵药业就是一大窟窿啊，你让他背着不好。你老子进水了，你怎么就看不远呢？啊，你想想，当初咱们是怎么设计的？不就是为了今天吗？在商场上，只有一种情感，就叫做无情，你懂吗？那你说咱具体该怎么无情？一贯的策略，示弱，在他们哥俩面前，咱们就示弱。哎呦，三哥，还怎么示弱？我这些日子过得连狗都不如，我还要撑多久啊？你说，老四，这日子快过到头了，陆远航快挂了，陆根农手下也快没人了。咱们现在啊，就得拿着陆家的矛去戳陆家的盾。不管是这矛断了啊，还是这盾被戳穿了，咱们都可以渔翁得利。我和陆远航不会待长久。什么意思？
你不觉得他已经疯了？作为董事长助理，我是不会助长他的疯狂的，那样他会死得更惨。但如果我不助长他的疯狂，他就会认为我变心了，认为我跟陆根农有感情。我们一见面就吵了一架，估计是很难缓和的。那你以后怎么办？建北说大不大，说小不小，我想总有能留我的地方。也许我会找个新东家，以我在八大集团和耕农集团的工作资历、丰富的政府资源和外资背景，我想应该有很多人会拿着高薪来抢我的。你这人还真奇怪啊，当间谍当得很出色，现在身份挑明了，又急着找新东家，你这是在为你自己考虑吗？说实话，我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总之，作为董事长助理，我绝对不会赞成有损于公司利益的事情。即使他是董事长，我也会反对。这是我做人的原则。不过，陆远航现在是不会接受我的逆耳忠言的。我也不适合再跟他一起共事了。但是你是，因为你可以继续看到他疯狂，看到他进攻。你可以去添柴加火，小莫，我并不请求你马上原谅我，但是请你别马上否定我，等一切真相大白之后再做定论。我明白了，他们投入到会展中心跟金牛坝的资金，最后绕一圈儿，都回到你嘉泉地产。不，还有天灵药业。哎呀，只要陆根农一开口，啊，这会展中心，哪怕就是买5分钱一根的钉子，咱们也能赚到3分钱的毛利。嗯嗯嗯。至于陆远航这傻小子，奔腾大厦就得弄得他吐血。嗯，等他手里的钱烧光了，哎，你想想，这会展中心会落到谁的手里？而这会展中心落到谁的手里，就等于金牛坝落到了谁的手里。高，实在是高。这就是示弱的结果。嗯嗯嗯。啊，大哥，啊，你到了啊，我们就在这个富贵厅啊，哎，好好好好好。哟，大哥，大哥，哎哎，没事没事，不用扶，这边坐，这边坐。您坐，您坐，我们在楼下等我。好。啊。小泉，嗯，请我吃这顿饭是什么意思啊？啊，不，没什么意思，就想请你吃个饭。啊，大哥。就是祝贺一下，您身体恢复好了。当然了，大哥，我那个嘉泉地产呢，也筹备的差不多了，嗯，想在开张之前呢，听听您的意见。嘉泉，你的房地产公司重新开业是好事，值得庆贺。但是，你就不怕陆远航回来跟你过不去？所以我们才想靠上你呀，大哥，你是一棵大树啊，我们得在你树下避风避雨。对对对，大哥，当初你把我们带出来打拼，您就是我们的带头人。
我怎么觉得你们两个好像是在演戏啊？没有，没有，没有。说实话，为什么要选择这个时候来办？你们也明知道我对陆远航的态度，但现在我们步调不一致，不统一，什么事情都办不好。不不不，大哥，我和天林其实跟你步调是一致的，我们都装疯卖傻了。就是因为当时啊，资金都积压在集团里，可现在不一样了，我们顶多算是一个小小的股东，可能连参加股东大会的资格都没有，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想把自己的一些事儿给捡回来。哎，陆远航现在缺的是资金，我用很便宜的价格就把加权地产给拿回来了，这等于就是白捡的嘛。当然了，我拿回加权地产受了很多委屈，那陆远航他没少给我脸色看，哎，还让我自己垫资去负责那个会展中心的基础建设，这不是把我当马仔看吗？大哥，这些话我都没敢跟你说，我怕你听了心里难受。我的兄弟受了委屈，我肯定难受，但是你们两个现在的做法让我很不舒服，知道吗？知道知道。我们得罪了你，我们撤走15%的股份，伤了你的心，也不敢求你原谅，所以只好去接受陆远航的无理要求。不过大哥，只要你肯召回我们，我们马上跟你干。说白了，陆远航儿也就是个面子，真要干事儿还得跟着大哥你，还得再跟农集团。怎么样，可以喝了吗？啊，大哥，来来。来来来来，吃菜吃菜，那个辣椒不错。听说董事长今天回来，特地过来欢迎欢迎。那就一起在这儿等吧。好好，等等等。欢迎董事长从美国凯旋归来。你们两个的脸皮可真厚啊！啊！哎，您先请，您先请，来，请过来。哎，您好。好了，大家回去忙吧。小杜，先带他们到会议室去等我，我跟小莫有点事。啊，好好。知不知道他们今天为什么要这么做？为什么？张家权要把奔腾大厦转给我。我一下飞机打开手机，他电话就来了。他以前不是一直抓着不放的吗？哼，他知道我现在有钱，当然要坐地起价了。我听说马天林花400万要拿回他的天林医药，你已经答应了，这像有钱的样子吗？他那间破公司是个无底洞，我根本就没兴趣。扔给他就好像扔给他一堆破烂，400万、几百万，我觉得值，留下来也没什么意义。我知道400万对于你来说不算什么，可你当初是花了大价钱从他那里拿过来的。美国之行，你是不是白跑了一趟？那帮所谓的投资者，全都是一些利益小人，我要给他们看看。我以前可以白手起家，现在没有他们，我一样可以拿下我想要的东西。这一次是真的糟糕透了。什么糟透了？
你没有钱，拿什么去对付他们呢？陈默，你放心吧，一个奔腾大厦不会把我打垮的。哎，林乔呢？对你有意见。你不知道我们的关系吗？嗯，不会的。喂，林乔，我回来了，麻烦你来我办公室一下。好。那你们单独谈。您二位先请坐，我去去酒来。哎，好吧。那出戏怎么样？什么怎么样？我看他就烦，还在为袁小萌的事儿生气啊？啊，放心，不会太久了。既然已经穷途末路了，你又知道？你知道掉到水里的人吗？啊，他们抓着一根稻草。都以为是救命稻草。你看见他刚才对咱们的表情了吗？假。你说对了啊，这人啊是个性情中人。哎，他的所有一切啊都写在脸上。他明明很讨厌我们，可是他要做出对我们一种满不在乎的样子，你知道说明什么吗？什么？说明他气不足。你的意思是说，他这次去美国，两手空空回来？是什么美国啊？他从北京飞回来，去北京借钱？他以为北京是华尔街啊？这人要逼急了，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远航，回来了。对，回来了。知道我回来不接我，对我还有意见呢？没有。真的没有？没有。来，你最喜欢的咖啡特意带给你的。你还记得哈？当然记得。林乔，美国融资失败了，一分钱也没拿回来。你赢了。我不是来赢的，我是来帮你的。说吧，现在整个的情况究竟有多糟糕？还是资金的问题。我在美国的时候曾经打电话回来找了几家银行，他们都同意贷款。贷多少？加起来应该有1亿，可是都是短期，条件苛刻，还得再想办法。那现在这种情况下，更没有必要收购奔腾大厦。必须收购。可这样就意味着有4亿的资金缺口，这4亿才是6000万美金嘛，这不困难。可眼下我们就是困难，因为我们已经拿下了会展中心这颗巨大的地雷。远航，听我一句劝，放弃奔腾大厦，放弃跟陆文东血拼，这样你会万事无忧的。那林乔，你也听我一句。对耕农集团，我绝对不会手软。我已经想好了，我要把八大集团不重要的分支全都砍掉，把现金腾出来。你这是在拼血本，有意义吗？你知道吗？在战场上，尸横遍野是必然的事情。可是你要知道，剩下最后一个人才是赢家。赢了又怎么样？螳螂捕蝉，黄雀在后。这么简单的道理你还不明白吗？黄雀是谁？张家权、马天林、薛云，甚至那个魏博，他们都会趁火打劫，甚至还有可能全都联合起来。那些小人不值一提。好，可是我不明白，陆根农还念兄弟之情，为了你甚至可以放弃经营吧？你这是何苦？不接受，不能接受，接受就是失败。他念他的旧情，我负我的仇。如果我不给自己一个交代，
我这十几年不白过了吗？可你是个商人，商人啊，你现在的所作所为更像一个赌徒，不管找什么理由，就是要血拼到底。那我告诉你，我就是一个赌徒，我要赢回我失去的一切。你没有本钱拿什么赌？谁说我没钱？我一伸手随时就可以拿到3亿。你不是说没有融到资吗？我告诉你，林乔，这个世界上不只是华尔街有钱，有钱的地方多得很。好，原来你都想好了。哼，对不起，是我多虑了。出什么事儿了？你们哥俩还会吵起来？董事长，对不起，我没有办法再这样继续工作下去了，我希望辞职。你一定要我放弃吗？不是放弃，是找回理智。我不会放弃。那我只能走。林乔，我告诉你，不要威胁我。我同意，你现在就可以走。你的钱，我会给你的。我不要钱。谢谢。林乔，你不能走。让他走吧。别走啊，小麦子，谢谢。干什么？啊，失业。哎，林助理，你可是八大集团的功臣，你怎么会失业？对呀，此一时彼一时嘛。哎，林老爹，啊，三哥理解你，没关系。这样吧，咱哥几个每天喝酒啊。就是就是，嗯。你说这是怎么回事？哼，林乔都离开了，陆远航快完蛋了。见到他，知道怎么说吗？嗯，知道知道。哎呦，董事长。你好，说什么事啊？是这样的，您看我的家权地产你都已经还给我了，天宁的公司您是不是也高抬贵手还给他算了？你是他爸还是他妈？他有事为什么让你来说？啊，哦，不不不，这个意思，董事长，您看我们不是一块来的吗？我就顺便帮他说说。啊，行，那个老四啊，哎，您呢，自己跟董事长说啊，在经济问题上，董事长是大人物，是是，不会跟你计较的，是是是，放心吧啊。哎，那个董事长，那我走了，自己说吧。说什么意思？董事长，你看你的会展中心马上就要上马了，陆耕农也没几天蹦大头了，我算是看明白了，这年头啊，就得跟着您混。从今天开始，我就算正式投靠您了。林乔，林乔，林乔，你现在不能走。这么多年过去了，我以为他成熟，我没想到他还跟当年进华尔街的时候一样，受不了基金公司的白眼。一夜之间就把十几万美金全部打水漂，连吃饭的钱都是我借给他的。现在他还是这样。你知道吗？是因为他受到了重大打击，夏言用那么卑鄙的手段欺骗他，无非是想阻止他对陆耕农的进攻啊。可是这种行为让他特别的绝望。绝望是好事，就不用复仇。但是，你应该了解远航的性格。他最讨厌别人欺骗他，把他当傻子。
可是命运跟他开了个大玩笑。他坚信的十几年要复仇的信念，到今天居然成了笑柄。这种现实他是绝对接受不了的。对他而言，现在是他最危险的时候，只有你才能阻止他，要不然他就会垮，会垮得什么都不剩。不会，还有你。